接下来为您报道，台菲两国调查局昨天在菲律宾的克拉克经济特区破获一个隐藏在饭店里面的电信诈骗基地，逮捕到来自台海两岸将近170个诈骗嫌犯，许多人是在睡梦当中惊醒，连拖鞋都来不及穿，相当的狼狈。这也是台菲两国签订司法互助协定之后共同破获最大规模的电信诈骗案。这几年来，诈骗集团有不少总部都移往中国大陆或是东南亚地区。23号晚间，菲律宾国家调查局在克拉克经济特区搜索一家高级大饭店，并且成功逮捕了将近170名来自于台海两岸的诈欺嫌犯。他们雇用高级的那个度假饭店甚至整栋租下来把它改装成电信机房。诈欺集团不但拆除监视器，还加装隔音设备，增加检调搜索的困难度。由于是在深夜逮捕这群嫌犯，许多嫌犯甚至连拖鞋都还来不及穿，一头雾水就被人赃俱获。经过初步调查，其中约有100个人是台湾人，但是仍需要进一步确认。在今年4月间，台湾签订司法互助协定以来，跟菲律宾执法单位共同打击那个跨国不法化罪行活动，再一次一个成果的展现。检调不仅查获大批电脑、通讯器材，还有诈骗对象的名单和交战手册。现场白板上竟然还写着“向前看”三个大字。现场的证据显示，嫌犯主要借由假冒银行人员、法官或者是检察官，诈骗中国大陆的民众。经由台菲两国调查局人员联手出击，诈骗集团终究无法遁形，而这也是台菲今年4月签署刑事司法互助协定之后破获的最大规模电信诈骗案。记者综合报道。